须讲出来哈，年底就通车了。讲不出来，人工、材料、资金各方面存在问题，按这种进度啊，最早拖到明年六月份。怎么做事我不管，我只要结果，加班加点干。兄弟们这么冷的天，谁愿意加班哦？这样吧，一人给他们加100，加到500。加100，钱呢？兄弟们都要日结啊。年结不是一样的吗？就这么点钱，我还会少你的呀。这明年呢，还有别的项目，到时候也给你做。哎，邓总，降职了。你就是故意不完工，等着我降职是吧？工上给的烂材料、烂模板、烂帮木，怎么可能做得快嘛？工一部机器，工期、工期、工期，我就不相信还有钱搞定不了的事。饭要一口一口的吃，路要一步一步的走。哦，你把我腿打断了，给我一口馊饭吃，我怎么去做事嘛？姓花的呀，就你会找借口。我跟你说哈，这个工期完成不了，你一分钱都别想结。小花，办公室坐久了是吧？来工地干。瞧你这话说的，邓总，我给你买了一个面膜，全新绽颜第二代蓝膜，华美外表，品质不变，三毒去无因子，帮我把账结了噻。你这完工了吗？完工了呀。是你眼瞎还是我眼瞎呀？这怎么完工了？原来是你瞎。怎么说话的呀？我们肠胃不好，吃不了你画的饼，也吃不了烂饭。这烂沙子你吃了多少，心里没数啊？哦，一人加一百，又用烂沙子，完工了你拍屁股甩锅，这经验都给你涨了。你脑子是不是有问题啊？你这完工怎么结啊？怎么结？不干了，结账。